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这班准是旧历的7月4啊，正济地头中部拢有人咧普渡拜拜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钟读子咏钟第一条。台语字典解说钟就是完结、尽尾、尽崩的意思，咱讲钟结。啊，若是归暝，有人讲是钟夜。规工透早透暗，有人讲是钟日；若是规年烫天，有人讲是钟年。半工日古早，有人讲是钟晡；啊，若结局有人讲是钟归；目的地，有人讲钟点。带大家做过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钟身，也是咱讲的一世人，嘛会当讲是规世人，也佫有钟世人一生。第二个词读做钟其尾，也就是上尾，嘛有人讲是归尾，或者是钟归尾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阿明少年的时，放条讲伊钟身要做独身仔，无要结婚，钟其尾缘分来啊！若是和好对象结连理，还佫生几个囡仔，实在足幸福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，读做钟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